嗯，啊，那师傅，那你看就帮帮我忙。你看我这两年吧，财运老不好，老就想骗。财运不好很简单，财运不好就是色。你知道吗？一个人的财最怕什么？怕色。一个人如果在女色方面多动了脑筋了，他一定破财的。自己想想吧，网上不要乱看东西，明白了吗？不要受到很多诱惑，你的财运就会正，因为正财运它是心正的时候它才会给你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你要当心了。师傅，你看我什么时候能转运呢？转运嘛，你第一呀，好好的呀，自己不要去碰女人呐。啊，自己媳妇儿不能碰了呗？啊，不可以的，怎么可？啊，媳妇啊，啊，媳妇。啊，媳妇嘛，你自己看吧，你不要老贪呐、啊。你比方说，你老看那种色情的东西，你一定破财的。我看那咱那个书啊，师傅，我看完了之后吧，你讲话我就知道了。嗯，多看，看了之后呢，自己如果觉得，因为他的运程是这样的，三年一转运，五年一转运。如果你已经倒霉了将近三年了，那么基本上就要转运快了。嗯。啊。听得懂吗？那师傅，那你帮我看我家的佛堂怎么样呗？今天不看图腾了吗？你自己感觉怎么样了？佛堂？我也不明白呀，弟子现在一点都不明白。你现在佛堂放了哪几尊菩萨了？哎呀，现在以前我媳妇吧就学那密宗了的。啊，学密宗了。这回我又给咱那个这个。什么菩萨呀，南京菩萨、太岁菩萨、观音菩萨都请回来了。啊，这个都没关系的。但是你最主要问题就是说，如果你供了什么地仙呐、啊这种地神啊，那就不要跟菩萨放在一起供。啊，没供这个。啊，那就应该还可以。那你就自己好好的坚持念经，多念点准提神咒吧，好吧？准提神咒啊！你一般的那我这个房子还有没有说的，师傅？什么房子啊？房子？什么叫房子啊？我听不懂。就我家有没有啥说的？现在啊，现在没有什么，应该没什么。那你能帮师傅？那麻烦你再麻烦点事，你能帮我看我媳妇最近我媳妇是怎么回事吗？今天跟你说不看图腾的，看图腾是246打电话。明白吗？啊，246，我知道。嗯，师傅，这弟子给你在这边磕头了，求求你了，你快帮看看吧。现在你讲话要债的太多了，追债的。你记住一句话，你自己心正不怕影子歪，你只要干净，你什么都会好起来的。你自己心中不干净，你就不行。你又不是没钱过，你有过钱的时候你乱花，这个都是消你的福分，听不懂啊？啊，那听懂师傅。啊，现在明白了吗？师傅，你能帮我加这些加贵人？现在都没了。贵人没了，我告诉你，就是消福，消福消瘦太厉害。你现在吃素了没有啊？我初一十五吃素。那我媳妇吃全素，吃哎呀，吃多年了吧？那你有什么？那有什么用啊？你就等于一个星期做两天好人，其他都是又宰又杀的，不可以的。那我该咋办呢，师傅？你要许愿呀，许愿呀，做好人，众善奉行，诸恶莫作，然后慢慢的运程才会好转。你记住吗？比方说你这个风水很好的，你是个烂人做的，后来这个风水就被你住烂掉。这个风水很差的，你是一个很好的人，你到那里一住的话，风水就好了。那么怎么样来改变风水呢？很简单咯，不杀生啦，气场就好了。啊，不争吵啦，气场就好了。啊，明白吗？师傅，我应该从哪方面发愿？你就自己发啦，最好嘛是能够多吃点素啦。你现在已经发愿不杀生了吧啦？啊，对对对。啊。不杀生，一个星期吃，一个月吃两天素，对不对啊？对对对。啊，一点点来啊，最好嘛吃全素了，吃全素你看看，包你三年，
当中吃全素转运啊、你跟为什么不能跟你媳妇一样的做呢？你媳妇这么善良，那你为什么不能跟她一起吃呢？人家跟你说外面跟你应酬的话，你就告诉他医生叫我，你说医生叫我多吃素。我媳妇也信佛，人家会尊重你的，吃素的人人家都尊重的，听得懂吗？师傅吃全素包不包括鸡蛋？包括。啊，鸡蛋不能吃。不，鸡蛋可以吃。鸡蛋啊，鸡蛋可以吃。啊，鸡蛋牛奶都能吃。